而针对瑞俗的争议呢，就在昨天晚上提供短网址服务的瑞俗社团发布了最新的声明。声明中指出，短网址服务被不法分子滥用，并且瑞俗的字眼在社群平台设置的社团分享不适当的内容，对此深表遗憾。声明中还提到了团队正在大范围审查内容，并且加强审查机制，还强调会透过法律途径追究不法分子的责任。而团队在声明最后还提供了申诉管道。晚间九点，邀请您与世界同步，60分钟掌握全球脉动。World News 9，陈雅玲世界晚报，给您崭新视野。